当你喝下冰雨花露后，会引来一只冰露朵，安抚你的梦境。这是一种由花与梦交融诞生的魔法生物，全身覆盖着细密的花瓣状绒毛，触须末端的花苞会随情绪开合。它拥有一对半透明的翅膀，飞行时会散落光尘，尾部像一条生长着叶片的柔顺藤蔓。冰露朵温和亲人，喜欢躲在主人的魔法袋中，当噩梦出现，它便会帮你重新编织一个静谧的梦。